面去打叉。好，换边打开，然后后交叉，所以都把脚脚放在后面。1交叉，2交叉。好，接下来帮我加上蹲，1蹲脚，像敬礼一样，2蹲脚。好，加上手。女生的话可以帮我把大拇指跟中指捏在一起，变成一个叠指。男生的话可以帮我把四指并拢，虎口打开，这个地方叫虎口，把它打开。所以男生可以做这样掌，女生帮我做叠指。好，1打开脚的时候，帮我手举高，然后把你的脚放到后面去，蹲下来的时候啊，把你的左手往下压。换边一模一样的动作，往下压。再一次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接下来后面的动作就跟前面一模一样了，就是前面的打勾勾。踢屁股，打勾勾，踢屁股，然后全部整套做完了以后，我们需要往前跑步，跑4拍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右手举高，右手投篮，右手投篮，左手投篮，所以往前跑，1、2、3、4，右手投篮的时候，左脚往前踢，踢，踢，好，请帮我做脚尖。所以是踢，换边踢，然后后退跑4拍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弓箭步手绕圈圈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再一次慢的哦，1、2、3、4，右手踢，左手后退3、4，右边绕圈，左边绕圈，再一次1、2、3、4，右手，左手，后退3、4，右边绕圈，左边绕圈，然后又会从头开开合合，爱心爱心，一整套做完了以后，会跟一开始的时候的音乐一模一样。做完4个以后，画圈，收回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所以我们从前面跟拍子做一次哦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打勾勾，打勾勾，踢2下，打勾勾，打勾勾，踢2下，转圈圈，1、2、3、4，右边。左边2、2、3、4，右边，左边，画圈圈，上面上上，收起来，爱心爱心，推打开收，绕圈圈，右耳朵，左耳朵，往前，后退，再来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，预备跑步喽！跑2、3、4，右手丢，左手丢，后退3、4，右绕圈，左绕圈，前进3、4，右手丢，左手丢，后退3、4，右绕圈，左绕圈，上上下下，爱心爱心，推打开收起来，绕圈圈，右边换边，往前，后退，最后一次，1、2、3、4，右爱心，左爱心，推打开收回来，绕圈圈，右耳朵2个，左耳朵2个，前进，后退，然后手打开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收回来，结束。